我就可以了哦，可以哦，好，可以。我要听到大家的声音哦。啊，如果没有让我听到声音的，再搬走出去哦。留下来那个搬椅子啊，那个扫地之类的。好啦，预备，开始。祝你生日多有心啊！怎么样？他们准备了一个小小的惊喜，要献给你。哦天哪！谢谢你，波波、松鼠跟佩蒂，好用心哦！准备了小礼物要送给我们的雪雪。哎，雪雪眼眶在泛泪了，赶快！不是，我们还有歌要唱哎。我播一点，那你知道感伤的音乐，我要送幸福啊！我还要唱。来来来来，邀请我们的四位仙女，好不好？哎，这个我先帮。希望在座的每一个人，虽然有点老粉，但是呢，这么近，虽然有点老粉，但是我真的希望所有的人身体健康非常重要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身体健康。收到，耶！收到。第二个愿望呢，除了身体健康之外，就是怎么样？好奇哦，快快，身体健康之外，就是大家可以赚大钱。对，因为总冠军不用浪费。对啊，宝贝不要哭。第三个愿望。好，有打火机吗？打火机吗？不是，他已经没有那个头了。啊，已经那个了啦。来，假装有，假装有啦。谢谢。谢谢。好的，我的朋友都是仙女，我真的很想让他们参与。我觉得有一个妈妈站在中间干嘛？妈妈很感人，妈妈特别准备这个小惊喜。谢谢你们。好，刚刚有照过了吗？有啊，大合照吗？我们先拍个蛋糕合照，好不好？对，我们蛋糕大合照，不能哭。等一下，我们的这个杰米也来帮我们稍微拿一下花束吗？那我们的短巾也有特别准备哦，好不好？这边姐妹们好有心哦。然后，来，我们前后有的可以稍微蹲一下，好吧？对，稍微前后一下，然后看我们的。这个小梁，小梁这个角度是要偷拍是不是？这样很敏感哦，啊，你会伤心我吗？对对哦，对哦，你要不要数三二一？等一下，我测光。啊好。挡住，哎，放晴了。好了，等一下，我们好了，看这边啊，三二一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一，最后一个，三二好。掌声鼓励一下！耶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我们先谢谢我们的丹丹跟小诗。我觉得我们的这个 PS 姐妹来这么多，是不是要派一个代表？有没有要对雪璇祝福的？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我们的姐妹真的很棒哎！啊，姐妹，等等等，我们先进入温馨感。我们副队长要代表哪一句话？对对对，哦，晴儿是主持人比较会讲话啊。好，晴儿主持人，来来来来来，交给你了，来祝福啊，我们家璇璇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脸上怎么了？你解释一下。对啊，就是他
一直以来都很想来办就是这个生日的音乐会，然后如今圆梦了，真的很替他开心。然后呢，因为其实大家也知道兄弟就是最近要打总冠军，他也一直很担心现场就是没有办法报名满满门票售完，可是今天看到大家都来了，谢谢。对，然后就是我想其他人也应该有话要对璇璇讲，所以呢我们不说了好不好，生日快乐，然后希望你好不好，洋洋呢永远跟这个幸福美满，然后工作顺利，健康瘦身成功，好，有愿望好不好，最重要，谢谢。啊，可以有话要说吗？对，既然兄弟都 Q 到我了，那还是讲一下好了。真的觉得他就是很多重身份，可是都可以把每一个角色都扮演得这么好，真的很辛苦。所以感谢大家对他的支持，生日快乐！好听，好听啊！波波是不是有话想跟小时候？波波来了，要尴尬的，尴尬吗？是波波不想讲话，是不是？波波很容易尴尬，因为让他害羞。好贴心，他们大家都帮我分享这件就是今天的活动，我觉得就是虽然没有业配的费用，但是他们还是这么有心，我真的非常感谢大家，就是他们的行动，而且他们代表是几万人呢，他们愿意这样子帮我PO个限动，真的是超棒，所以最后的总结一定要交给松鼠了，对不对？松鼠总结哦，带来一首学猫叫吧。好了，你有什么话要说？璇璇是我心目中的唱跳歌手，我希望他之后可以往这个方面发展。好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那我们赶紧看看，赶紧。这样要补充吗？他刚刚说我说过了。对，有我知道这个名单，有要补充的吗？就没有了。还是一样，那个专业度非常专业。然后就选手，对啊，专业。再次谢谢我们的 PS 姐妹们，谢谢。那我们先请呢，我们的姐妹们呢，也可以先入席，我们休息一下下，接下来。